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Dr. Sh， 他是学长 Andy。大家周围有没有亲朋好友有打呼的习惯呢？这打呼的习惯是否吵得都睡不着觉呢？上个礼拜，我有个门诊病人拎着他先生来我的门诊看病，跟我抱怨他先生鼾声如雷，让他吵得都整晚难眠。你知道吗？打呼也可能是一种病哦。其实很多人可能会觉得打呼是因为太累所造成，或者是甚至觉得它是一种熟睡的表现，但其实都不是哦。打呼其实是呼吸道狭窄所引起。那什么会造成我们睡眠时候呼吸道狭窄嘞？最常见的像是夜间的鼻塞，或当你平躺的时候舌头往后倒，让我们的呼吸道受到压迫，都会造成呼吸道狭窄哦。当这狭窄的程度过于严重，气流完全通不过的时候，只要超过10秒，就算是一次的呼吸中止。平均1个小时发生5次这样的事件，你知道吗？你可能就有呼吸中止症喽。很多朋友听到这里就开始担心自己是不是有打呼，就该手刀去就医呢？这倒也不是，我们可以简单的在家里做一个置评，像是如果你是男性，就得到2分，打呼又得到2分；如果你肥胖 ，BMI 超过30，得到5分。当这些林林总总的分数加起来超过8分的时候，就真的高度要怀疑自己有睡眠呼吸中止症，就建议你到医院就医喽。这时候一定有朋友问说，那我要挂什么科呢？我们要挂睡眠门诊，而门诊医师呢，只会帮你排后续的一些检查。目前检查有2大类，第一种是要来睡眠中心过1夜的睡眠多项生理检查，而第2种呢，则是在家就可以做的居家睡眠筛检。那我们来分析一下这2种的优缺点吧。首先，我们先介绍一下在医院睡眠中心执行的睡眠多项生理检查。它的优点是目前最标准的检查方式，而且健保有给付。缺点则是需要在睡眠的检查室睡1晚，而且等待检查时间较长。一般平均而言，大医院都要等上1个月左右才排得到检查。而对于一些不易入睡或甚至会认床的民众，甚至可能会因为检查的环境不熟悉而因此失眠。若整晚失眠，这检查便没有办法完成喽。接着介绍一个这几年新的选项，就是在家做的居家睡眠筛检。它的优点是在家方便又舒适，不需要到医院过夜，而且通常1-2天之内就可以安排到检查。缺点则是目前健保还没有给付，通常需要自费1000元左右，还有一些检查的讯息量较少的一些缺点，但已经足够诊断有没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了，而它的严重度和缺氧的情形也可以一并得知。今天的内容是否解决大家对打呼的疑虑了呢？你知道吗？瑞典有项研究，他发现有呼吸中止症的夫妻，他们的离婚率居然远高于没有的夫妻哦。所以女孩们，当你发现一个男人值不值得嫁的标准，不再是看他能不能送你大大的钻石，而是看他能不能愿意为你来医院做检查喽。你喜欢我们今天的影片吗？如果喜欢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是你们的安眠医师，他是学长 Andy， 我们下次见。学长辛苦了。学长，你第1天拍片吗？你今天表现超好的好像放饭嘞。学长，你要鸡腿还是排骨？我要鸡腿。